王主任，哎，你等等，来。哟，这是什么？枣饼。你们也做枣饼？哎呀，天天都有人问，群众呼声太高了，不做都不行。好啊，好啊。多少钱？哎，我们今天是第一天，只送不卖。行，那谢谢了。好，主任再见，慢走啊。再来啊。好，再见。吴阿姨，你怎么能收郝主任的钱呢？不收钱，要你的话，你以后还会再来买吗？是哈、啊。我说呢，刚才应该说20，你收了16，那以后就像郝主任这样的朋友来了，咱们都统一打8折，怎么样？你定。行，那就定了啊，8折。哎，程院长今天是不是从国外回来呀、啊？你怎么知道啊？你看郝主任买的都是程院长爱吃的东西啊。说郝主任刚才看你枣饼怎么那么高兴？哎呀，好像从来没见他这么高兴过啊。嗯。今天晚上回家你得吃顿好的吧？我看你在那边好像牛排吃不太惯。对，今天晚上得大吃一顿了。哎，对了，陈院长，回头有事的话，来我们三院。陈院长，这么巧？我不知道您坐哪趟航班，所以一大早就来这儿找您了。你们说话，我们是到门口等你们，还是？没事，马上就。两句三句的也说不清楚，要不然还是让他们先。那要不这样，你们先回，我一会儿自己打个车走。好嘞，行，那回见，陈院长。回见，陈院长。什么问题？有特别重要的事要向您汇报。什么重要的事？他们欺负我。有那么严重吗？就不能回医院再说？我都在这儿等了您好几个小时了，要不然找个地方坐下来聊吧。请。二位需要点点什么吗？我什么都不用。两杯咖啡。其他的需要吗？蛋糕、三明治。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说吧。你想当妇产科的副主任？这样我才能有地方住，就不用住教练了。你还要成立自己的科室，挂专家门诊。毫不夸张地说，不仅仅是我们医院，加上咱们市里所有的医院，生殖医学领域，我现在掌握的是最先进的技术。丁医生，你说的这个问题，不是一天能解决的，不是一蹴而就，我一句话说完这事儿就能办的，这得要上会的。您是院长，您主抓业务，您的态度非常重要。是，如果这个事儿上了院务会议，我当然会有我的态度。您是会举行不避亲呢，还是会趁机教训我？哼，这样，你的事情我想想，我再考虑考虑，回头咱们再商量。医院里有个会议等着我去主持，我必须马上走。麻烦您把我的问题在会议上提出去。你的问题在这个会上提是不合适的。私底下不能说，会议上不能提，但您摆明就是不想解决我的问题。
解决问题有解决问题的方法，你这个事儿不是我说一句话就能办的。至少有一件事情您能帮我解决。什么问题？住房问题。丁医生，你不觉得有点异想天开吗？师傅，开快点吧，下午还有会呢。师傅，麻烦您尽快吧。开快点吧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还没接啊？没呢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。飞机晚点了？没有啊，我已经问过三院的人了，飞机已经落地了。我估计他们是在路上吧。怎么回事？咱们的会开还是不开啊？这回是院长在国外就定过了，何况咱们有重要的事儿。你这样，你赶紧去通知，咱们会议推迟一个小时啊，他一定会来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去问一下主任，那我去问一下。你等我一会儿，我问一下。好的，好的。主任，十一床病人的情况我跟你说了。知道了。这都几点了？王主任。啊，走。怎么回事？都几点了？哎呀，等一会儿吧，再等会儿就来了啊。等一下。哎，李主任，怎么了？王主任。郝主任，咱们有点事儿，你出去抽。还有多长时间？理解一下吧。不好意思，王主任打过电话，说在路上，能跟大家说一声。那个大家别着急啊，都别着急，我这出去看看去。已经打过电话了，稍安勿躁，院长一会儿就来啊，一会儿就到。再等等吧。刚才我问王主任了，我后面说再等一等，说院长不知道我在路上。这么多年，程院长可从来没有过这种状况。说这会这都几点了？就是啊。再不来我就交接班了。还差三天就没了。看，来来来，哎，真来了，哎呦，是啊。终于开会了，是吗？赶紧开门吧。是啊，赶紧开吧。哟，旁边还有个人，还是个女的。哎，哇，真是个女的。哟，这不是妇产科的丁格尔吗？院长刚从国外回来。郝主任，咱们一会儿就开会啊，一会儿就开会了啊。说什么呢？咱们回去啊，马上开会啊。郝主任。郝主任，郝主任，你说这程院长怎么会跟丁格尔在一块儿呀？你也不知道。Thank you.
很成功。谢谢谢谢。陶主任在吗？我想见见他。我们侯主任浑身都湿透了，在里面换衣服呢。哎，主任。陶主任你好。六个小时啊，谢谢您了。这是我应该的。侯主任，吃点东西吧。哎，不不，我们医院有规定，不能随便收家属的东西。这样，患者马上退回病房了，你们回去赶紧照顾照顾吧啊！来，拿回去吧啊！谢谢侯主任。那赶紧回去吧，回去吧。那好吧。对对对，慢点慢点啊。谢谢。没事，赶紧回去吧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哎。哎哎哎！主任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就有点累了。我去办公室歇会儿。我送您回去吧。不用，你赶紧换衣服，快去。快去。您慢点儿。真不用啊。这不是妇产科丁格尔吗？院长刚从国外回来，就先跟漂亮护士见面，不一般呢。排上了呗。行李，谢谢。哎，原来传闻是真的。是啊，真没想到，这下程院长的名声可算取回他手里了。哎，您的行李。啊哦，谢谢啊，师傅。哟，丁护士，丁医生。您这箱子干嘛去啊？这是，能干嘛呀？搬家呗，一直住宾馆也住不起啊。哟，这宾馆确实不方便啊。是，来来来，给我，谢谢。然后那您准备搬哪儿去啊？随便先找个地儿凑合凑合呗。程院长太客气了，你这点事儿跟我们吱一声不就行了吗？你有地儿？为了让咱们员工能够好好工作，那。这也是我们总务处的事儿啊，所以想办法，想办法，想办法啊！那太好了，那我等您消息。哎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等我电话啊。那哎，这箱子我就先给您放我办公室，好不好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那走着呗。好。
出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在这说吧。哎，我是上班的。谢谢你，不客气。喂。那个，我昨天等了你一晚上，你没回家。哦，我临时有个手术。我只是想找个机会跟你解释一下。我无所谓的，先挂了。可是。我有所谓啊，是这样，你先别挂哈，我这儿本来给你准备了两个礼物，一个是戒指，当然现在说这个不合适，还有就是我这儿有一本英国医学杂志，上面有你的一篇论文，国外的同行对他评价很高的。本来我在去蒙特利尔前我就知道有这本杂志和这篇论文的存在，可是当时没跟你提，我是怕万一我找不到。但这次我非常幸运，加拿大的同行帮我找到了。喂，谢谢。不用谢，这也是为了我自己。啊，我上次送你的礼物不就是缺了这篇论文吗？找到了，也就圆满了。对，这杂志是你的，你想要随时可以过来拿。知道了，对不起，我要上班了。好好好，你忙你忙。下一位。你好，医生你好，请坐。你要把我带哪儿去啊？我今天一进医院就听见大家在议论你和程院长，真的假的？你信就是真的，不信就是假的。没别的说的，我走了。我认为你应该去跟郝主任解释清楚。我为什么要跟他解释？你说为什么？所以，你今天特意来找我，就是为了教训我的。我想跟你好好说说话，我不想看你越走越远。哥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是不是在利用别人达到自己的目的啊？你不能伤害别人，这事跟郝主任没关系。你觉得你去北京上了三年提高班就可以一步登天吗？咱们院里有那么多博士生、硕士生呢，哪一个不是下临床从头开始的？怎么就到你这就要平步青云呢？谁都可以这样说我，唯独你刘小莲不可以。喂，王主任，我就知道你能帮我解决。好，我马上就过去。当然得谢，一会儿见。看到了吧，不争取我什么都得不到。有空来帮我搬家吧。哎，院长，这儿解决了，解决了。什么东西解决了？哎，住的地儿啊。找处长了。啊，对，在陈院长办公室。啊，谢谢啊。谁让你这么做的？这职工有困难，帮忙想想办法。我不管你想什么办法，药品仓库那是住人的地方吗？里面放的都是特殊药品，出了问题谁负责任呢？
那库房确实条件差点，但是它有独立卫生间，南北通透，临时住几天还行。要么您再容我几天，我再找找。我不管你想什么办法，药品仓库就是不能够住人，那根本就不能够随意出入的。程院长，这事儿也不能怪王处长，他也是好意。您放心吧，药品仓库我不会去住的。那我知道你已经在尽心尽力地帮我想办法，很感激。哎呀，那实在是没有别的地方呀。没关系，这事儿您不用管了。既然都已经到了院长这儿了，院长应该会替他的职工想办法吧？是是，院长肯定会想办法。那我先走了，院长。关门干什么？有什么事儿吗？今天医院上上下下议论的全是你跟我，我一下子就变成咱们医院的名人了，而且还是因为您。林医生，有什么事儿吗？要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想我应该开始工作了。原本没想麻烦你，王处长替我解决了住处，您却不同意。他给的那个地方不能住人呢。那请问哪儿能住人？我行李已经搬出来了，我没地儿去了。我总不能住在您院长办公室吧？咱们不说没用的行吗？我觉得你似乎已经有什么完整的想法了，你说出来我听听。如果合理合法，我照办，行吗？你说说说。我只是想解决问题。我知道，你说说说，我听着呢。是你让我说的。对。结婚。什么？结婚。谁跟谁结婚？你跟我。我们俩结婚。好，去吧。好，谢谢医生。不客气。下一位。郝主任，他就是最后一位。考虑到您今天有手术，我们只挂了30个号。我的手术是下午3点钟，那我出去一趟。好的。郝主任，你有病吧？是你说的，只要合理合法，你就帮我解决的。林医生，你看这样行吗？你要做研究室，我提交院委会讨论。你没地方住，可以去住旅馆，钱我来出，行吗？结婚不可能。王处长办公室，箱子里的证据应该会说话。什么证据啊？你跟我那天晚上，我留了点小小的纪念。你是在威胁我？程院长，我是敬重您的，我认为您应该也不讨厌我，要不然我们俩之间不会发生那样的事儿，对吧？你为什么非要这样呢？你要住的地方，我把我房子给你住下。我凭什么住在那儿啊？小点声。我是您什么人？我凭什么住在你的房子里？这事儿你想过吗？大家会怎么议论我？你知道吗？挂牌成立研究室，如果不是看在您的面子上，别说院里不会通过，就连科里都不会通过。你想多了，郝主任不是那样的人。说到重点了，郝主任，我原本不想提郝主任，是您先提的。程院长，我知道您跟郝主任之间有情有义，但是你们俩这辈子不会成为夫妻的，不是因为我，而是因为你们中间有一个冯护士长。您也不愿意看到冯护士长在另一个世界，伤心难过吧？行了，我就不打扰您工作了。结婚的东西我来准备。您就
踏踏实实当您的院长就行。其实也不是我想住专家楼，问题在于跟郝主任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对谁都没有好处。对格儿，你做医生太屈才了。明天早上9点，请您带上户口本、身份证，我们去领证。明天？难不成你想今天？对了，可以不办酒。我知道你不想，我也没什么亲人。领了证之后，搬家的事就交给我了。除了工作，我也让您见识一下，做老婆不也是一把好手？再见。哎，房子解决了吗？麻烦您帮我把行李放到院长办公室来。啊？我不是要住在这儿，还得麻烦您帮我转告院办主任，帮我和程院长开一封介绍信。介绍信？干嘛的？结婚。院长，现在结婚已经不用介绍信了。院长，您这也太快了吧！哎呦，院长您别不好意思啊，这艳福真不浅，好事儿，大好事儿啊！丁哥，程院长，天作之合，郎才女貌，恭喜恭喜啊！哎，那我先走啊。哟，郝主任，丁哥，程院长结婚啊！程院长要结婚了，新娘是丁格尔。真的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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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假的？真的？哎，处长，什么事这么高兴啊？哎，程院长要结婚了，新娘是丁格尔。丁格尔？哎呦！哎，小姐，是不是真的呀？不知道呀。哟，时髦老少配呀！哎。是真的吗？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你说这事儿。恭喜。对不起啊，真的对不起。能不能别恨我？我不恨你。你不配。门还没拿走呢。师傅，麻烦了啊！进门右手就是。嗯，好好好。
小心小心小心，门开着呢，去吧。哎，丁医生，丁医生，哎呦，丁医生，来来来，干活干活干活。哎，我辛苦了。嗨，你说，你说你们搬家这么大的事儿也不跟我们说一声，幸亏我消息灵通，这不带俩人来帮忙，啊？其实搬家公司有工人。哎，那不一样，多一个人多一份力量，对吧？早搬完你也早安顿啊，是吧？谢谢。哎，院长呢？啊，他出差了。出差？院长出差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哎呦，这太不是时候了吧？这么多事儿，不让您一个人忙，他怎么舍得哟？哎呦，院长嘛，忙。再说我这事儿本来也没指望他。那这次又去外地会诊去了吧？得去多久了？这个他也没说。啊，对了，我那个工作的事儿啊。您那个事儿放心，妥妥当当的。现在就差一个您的那个述职报告，述职演讲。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都准备好了？是啊。啊，那太好了。那要么周一，技术考核会，好不好？可以这么快的吗？哎，特事特办嘛，下了班加个班开会。哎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哎呦，那么客气。那要么我去搭把手吧，啊，来。哎，王处长，王处长，您别动了。哎，没事。您要我就不来参观了，要么这样，您啊，家里那边您看好，这边我来看着，好不好？行，麻烦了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您忙。好嘞。来，慢点慢点啊，来，对，你向着陈啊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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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嘞，来来来来来。哎，师傅，您那书最好放在这儿。哎，好。谢谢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哎，您这纸箱子放这边来吧，谢谢谢谢。您这是什么餐具？啊，餐具放那，放那，哎，放桌上就行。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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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处长，我来。哎，哎，刘小莲，你怎么来了？谁不来，你都得来。就你跟他们什么关系啊？这是。哎，你说院长搬家这么大事儿都没人来，会我不来会不会太冷清了？总务处长的工作好像不包括来这儿给人添恶心的。哎，哎，你怎么这么说话你？哎，师傅，师傅快搬完了呀。对了，差不多了。谢谢啊，辛苦了。好好好，不客气。哎哎，再见再见。不是说。没想到你能来，我很开心。你是这个家第一个客人，以后你的家还会有很多客人。别搬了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为什么突然结婚啊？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那么多男人呢，只能嫁给程伟啊？为什么不能是程伟呢？对，嫁给他就有大房子住了嘛。够大，够豪华吧？嗯，不错。就因为个房子就嫁了，就值个房子钱。你刚刚在楼下没有碰到王处长吗？是他亲自帮我搬的家，这还只是个开始。我想得到的一切都会有。别说了，这不是真的顶毛呀。我认识的顶毛呀不是这样的，不相信。我不相信一个人改了名字人就变了，我不相信。我可以不在乎别人怎么看我，但不包括你，刘小莲。你应该理解我。我怎么理解你？你让我怎么理解你？你做这一切，你让我怎么理解你？自从我跟程伟结婚的消息传出去之后，除了那个会拍马屁的王处长，全院上下所有的人都躲着我。像躲病毒一样，就好像一夜之间就都不认识我了。
你来了，我们还是最好的朋友，这是不会改变的，对吧？不是朋友，是家人。拜拜，张雨佳来。不敢来，我不敢来，我害怕。我也挣扎了很久，但是我必须来。你嫁人，我必须来。让你风风光光的嫁出去，最起码不能像现在这样孤孤单单的一个人嫁。谢谢，谢谢你来了。不嫁了，苏荷。你是18岁的时候，你说过那天生日你许愿，你说你要嫁给爱情，你忘了？我说我忘了。成为有爱情吗？程伟和郝向您的感情，全院都知道，你不会不知道。我不想让你活在别人的心里，像一个笑话一样。一定要抢别人的男人吗？这样做你良心会安吗？你不觉得不光彩吗？所以你是来质问我的，你觉得我是第三者？你不是第三者吗？你既然这么有好奇心，你可以去问程伟啊，他可以回答你啊。小莲，我向你保证，程伟跟郝湘琴之间的关系不是我破坏的。如果他们俩能在一起的话，早就在一起了，不是吗？我求你，咱不管人家行吗？咱别管人家了，你别嫁了，你不能嫁给他。现在都来得及，现在来得及。是，嫁给了程伟，你有大房子住，你是院长夫人，你可以得到你想得到的一切，但这样是不对的，你不能这样。下半辈子你都会为了你这个举动而良心不安的。你嫁给他，你不会幸福的。你凭什么在我的幸福面前指手画脚呀？我不想指手画脚，一人一半，快乐、痛苦，你有我呢。我都可以跟你一起承担，咱不这样好吗？好吗？我谁都不需要。哥，我求你了，在我面前你就别逞强了，好吗？你凭什么说我逞强啊？为什么你能在你的婚姻里面找到爱情，我就不能在我的婚姻里面寻求机会呢？还记得那段时光，温暖如春，却未知再美的梦已经黄昏。那些是向日渐加深的细纹，时刻在提醒我们，每个人每一步都心存疑问，这一路上曾相伴的人为何陌生？拥抱里有疑问，久久不舍离分，就算心里很疼，说的话也相信故事完美的发生，如昨天一样热忱。
再等等。